大家好，今天想要来拍开箱影片。老实说，我自己本人根本也不太常看什么开箱的影片啦。不过对于塔罗牌我个人是蛮有兴趣收集的。然后今天买到了这一副 The Transparent Tarot。从 Amazon 的照片看起来，它设计非常的特别。然后我一般来说就是在我的购物车里面或清单里面列了非常多的塔罗牌，然后再想说之后我再想想到底要不要买，可是因为这一副卡牌它看起来实在是太对我的味儿了就是比较简约的然后又是透明的牌卡，觉得很特别，所以就算它比一般的牌卡稍微贵了一点点，大概40几块美金吧，所以是折合台币是1000出头，1200、1300左右。我就还是狠下心立刻买了，然后今天就送到了。我想说，拍开箱影片可以是我个人记录一下，为我狠下心所收集的绝美牌卡记录一下开箱的这一刻。OK， 好，那现在小刀也准备好了，我们就来认真的做一个开箱的动作。一般通常都是从这种凸起来的地方下手吧。这副牌卡比我想象中的要来的精致，因为盒子也很大，然后看起来里面是有说明书的。有的时候买来就是一个盒子，跟里面有卡牌这样子，跟一些跟一个比较小的说明书。但这个盒子好大，而且是精装。好，然后呢？从哪里开呢？考验我的智商。我总觉得是推出来的哈哈哈哈，跟一般的牌卡也没有差很多。所以它就是这样子，有一个也没有磁铁，就是这样打开，然后首先是一张透明的，上面有一个不知道这样看不看得到，好像看不到，一个有白色的底，比较看得出来。我有一个月亮的形状，OK，一个不知道拿来干嘛的东西。好，这个书超厚的，有2公分呢。里面想象中有各个牌卡的解释。它是用数字来分的，就是一的话就会有4个元素的牌卡，然后每个元素有解释这样子。我看一下好像并没有在讲逆位，看不太出来，又好像有。有，他有说。好，然后所以他就是照数字这样一路分到后面。好漂亮哦，好美哦，好有质感哦。我刚拿到的时候，我还想说，这里面到底装了什么这么重？好，接下来就看到这里有透明的牌卡出现啦，看，拿在手上感觉好好。好，先把盒子放到一边去，书也就放在旁边。好，我们来看看每一个牌面，把78张全部过一下。好，这个应该是一开始的我应该要拿一个白色的背景，有白色的背景吗？好像有，等我一下。这么凑巧，刚好有一个。好，这个书暂时放在这里好，白色的背景。好，看，这个是愚人牌，下面有一朵小小的花，好像就是生长在悬崖旁边那个小白花的感觉。然后是一个
可能是刚破茧的蝴蝶，这个是愚人牌。好，把它放在这里。然后第二个是，第一个，对不起，第一个是魔术师，在考验我的记忆力吗？不要这样对新手好不好？魔术师，然后它交叉形成了那个怎么说？我忘记英文叫什么的形状，然后有，那就是寻龙高手的，没有，就是两只龙，然后围成了这样的形状，魔术师。好，第三个，对不起，第二 Major Arcana 第二是女祭司。哦，这个就是刚刚在最一开始的时候的这一张东西。哇，这个做书签也很漂亮啊！我就在想说，到底要怎么洗牌。这个是女祭司，然后接下来但是皇后，皇后这个我就真的比较看不是很懂哦，就是有一个玫瑰花，然后跟山，好喜欢这种好像是山水画的感觉哦。好，然后4是国王吧？是吗？不要逼我拿出我的小抄，应该是吧？国王，前面几张都搞错的话，就太夸张了。可是完全看不出来他的意象啊，可能就是国王的领地吧。OK， 4。然后5教皇牌，非常的大树有支撑着，非常粗的树干了，支撑着所有东西的一个坚实的、可靠的形象。金牛座。好，接下来第6张牌卡，哇，这边都会有一个数字，会跟你讲说大概是就是哪一个 ，OK， 所以这个是恋人牌，中间还有一个阴阳就是Divine Masculine 跟Divine Feminine 这样子的感觉。好，这个一看就知道了是战车牌，就2只马，7号战车牌。然后下一张好漂亮是8，它这边应该要是正义牌啦，不过它感觉好像是沿用了另外一种的，就是交换的那个，所以它看起来其实比较像是天秤座但是不管，看起来是比较像正义牌。好，然后下一个是9号隐士牌，隐士牌是处女座的牌，上面有一个山顶在放光，感觉就是当你通过了这个空无的阶段，你可能就可以达到一个自我的实现。好，再来第10张是命运之轮，他这边画的那个是什么呀？一个绳结吗？还有鱼尾巴，还是那个 Dreamcatcher 的那种羽毛的感觉，有可能好。然后接下来，所以他确实是把正义牌跟力量牌做调换的那一种，那一个分支那个流派 ，OK。所以他在这一张，他有写号码吗？怎么好像没有写号码？认真看一下，10号，接下来应该是11号了呀。这里11号，天哪，考验我的视力吗？好，所以他是正义牌，sorry， 他是力量牌。好，然后呢，接下来吊人牌，12号吊人牌。好，我看到我到底到什么时候才能够才需要 Google， 我通常都没有在记那个顺序的。好，12吊人牌吧，所以是一个茧。那个吊人牌跟那个第一张的蝴蝶的感觉还蛮可爱的。那破茧之后就可以重生咯，好可爱哦，好漂亮哦，好喜欢哦，感觉就是很可以带去陪考，就是山峰的那种。下一张看起来就是死神牌，有个镰刀，13号死神牌。然后死神牌的下一个是什么？世界牌吗？不是，
我实在太弱了。死神牌的下一个啊，节制牌是吗？14。好，这个就是我要 Google 的时候了。为了不要让大家好，果然是节制牌哦。好，重新回到这里，节制牌14号。重新回到这里，节制牌14号，有个杯子 ，OK， 这个是节制牌。然后接下来是恶魔牌，有锁链的哦，15号恶魔牌。恶魔牌接下来就是塔，我这边是有一点怎么说，随便啦，就是一个闪电的符号，16。好，塔之后就看到了星星，星星它虽然只有画了一个简单的星星哦，但是它在边边你有看到有一个好像是蜻蜓的翅膀的东西哦，从它们旁边延伸出来的。OK， 这个是星星牌。星星牌之后，月亮牌。月亮牌好漂亮哟！有一个是雾面的，然后这后面是滑的所以其实是不会搞错的。但是如果要看正位逆位的话，可能要看数字，有一些牌可能看不很出来。好，跟月亮对应的这个脸就是太阳牌啦，19号太阳牌。这个太阳怎么看起来有点邪恶？不管。好，下一个20号太阳世界，审判牌，OK， 差点又要忘记了，20号审判牌。审判牌，然后它是一个 Phoenix 凤凰的概念，有一个重生的感觉，重新再来的感觉。OK， 然后终于到了最后的世界牌，这世界牌怎么有一点点随便？没关系，有些牌很棒，有些牌有点太过于简化了 ，OK 啦。好，接下来我们把权杖牌拿出来，权杖牌，一张一张来。权杖1，权杖王牌，权杖2，两个人，权杖3，这个怎么有点像圣杯3的感觉啊？权杖3，权杖4，出现了一个好像很奇怪的符号。权杖5，怎么只有一个人？这样要解牌的时候好像有点不容易。权杖6，不错不错，还是有一个胜利的感觉，但也有一点权杖7那个一夫当关的感觉。好，权杖7，真正的权杖7，它其实这边会出现权杖，然后这边是出现了7，做个参考。下一次我想要用这副牌，太可爱了。好，权杖8，可以看好像是骑乘的那个权杖，好可爱哦。好，然后权杖9，好，也是一个要继续坚持下去的感觉。好，权杖10，果然是个压力很大。好喜欢这种留白的感觉哦，好漂亮哦。好，然后这是权杖侍者，一个小朋友，权杖侍者，权杖骑士，好像并没有骑在哪里，就是年纪变大了的感觉。然后权杖皇后，我觉得很好看。权杖国王，权杖皇后跟权杖国王是一个相对应的概念。它的线条真的是好简洁哦，好喜欢。好，接下来圣杯牌组，圣杯牌组，圣杯1，放光的圣杯1 ，OK， 圣杯2，这个据说是就是爱情的很好的一张牌，被画的实在是有点简单，而且这两个人看起来也有一点像拿着手枪指着对方呢。然后圣杯3，这个跟刚刚那个权杖3有一点点构图是类似的。
然后它是蓝色的，刚刚的权杖是一个橘色的火元素的概念，现在是蓝色的。OK， 好，圣杯4，一个无聊的概念，看着空空的杯子。圣杯5，确实有画到它的精髓啦，就是只看着倒着2个杯子，然后后面有3个还满的杯子。好，圣杯6，也画出精髓啦，就是就是怎么说，青梅竹马、前世姻缘啊等等的。圣杯7，也是，我觉得我们也可以来画那种火柴人的塔罗。圣杯8，圣杯8这倒是跟一般想象中的不大一样，是感觉还比较像是，就是你有7个杯子还不满足，想要去抓住那个，你想要去抓住，你没有拥有的杯子的感觉。好，圣杯9，一个有自己就很开心的概念然后圣杯10，很好啊，8+2，OK。圣杯侍者，我发现它那个后面就是呈现一种，复制前面设计，应该说侍者就跟前面的那个侍者是一样，只是他拿的是圣杯，然后骑士也是一样，一模一样的姿势。后面就有点懒惰咯，那我们就同时来看圣杯女王跟圣杯国王吧。我深刻的怀疑它就是同一个电脑的图，然后换一下颜色，然后跟换一下手上拿的东西这样子而已。这个圣杯女王看起来有点可怕，没有爱的感觉但是你看这样在镜头下真的好美哦。好，不管，好，我们再快速的过一下宝剑。宝剑1，旁边有一些云朵，旁边有一些云朵。宝剑2也是传统塔罗牌的那种形象拿2支剑保护自己。宝剑3，好吧，不是很舒服，这是自残。宝剑4，刚的宝剑3，宝剑4，休息的概念。宝剑5，这也是只有一个人的跟自己思想的争斗。宝剑6，可以离开曾经让你伤心的地方，迈向更广阔的水域。宝剑7，拿了4把，还有3把没拿走。宝剑8，作茧自缚的一张牌，也是有画到精髓啦。宝剑9，忧虑，里面的那个人呢，刚刚看了一下，想说那个是一个手指嘛，结果是一个女人被9支宝剑指着，夜不成眠宝剑10好可怕好可怕，这是什么？哇！从脊椎骨每一段脊椎都被插了一支宝剑的感觉。好，然后宝剑侍者，他的宝剑也是蓝色，好，然后宝剑骑士，然后在一起看，这宝剑国王就秃了，刚刚前2个国王没有秃，为什么这个宝剑国王秃了？真的好坏哦。然后宝剑女王的头发有点像是，那个雷神索尔的姐姐海拉。OK， 好，最后我们来看钱币1，就是一个普通的 Pentacle 的形象。钱币2，钱币2 juggling 就是2个东西在，好，钱币3，合作，说是合作，为什么没有别人呢？都只有一个人。钱币4，守成不易，莫图勿进攻。钱币5，很穷。钱币6，付出跟给予的平衡。钱币7，看着自己累积起来的成果，思考下一步。钱币8，努力工作，希望获得回报。钱币9，一个人的生活，然后富足。钱币10，钱币10我认真看看，就是家庭生活吧。你看有个人坐在那个宝座上，感觉比较像是父亲母亲的形象。好，钱币侍者，小女孩，
钱币骑士，都差不多，钱币是绿色的，然后钱币女王又长出了头发哦，国王又长出了头发，好，这就是透明的牌卡啦，真的是非常好看呢。好，哇哦，我现在就要洗牌了吗？好，我们来看看，哇，还是可以洗的，没有问题哦。好 ，OK， 请问，这支影片看到最后的人，请问他们在未来的1周、2周内，会出现什么样的好事呢？是哪一个方面的好事呢？请给这个看到这个影片的人一个指示吧。我们今天就，因为我还没有洗逆位牌嘛，就取正位就好了。OK， 好，来看看。好，我们有圣杯4跟宝剑2。怎么说呢？本来想要问说有什么出现什么好事呢？看起来就是你对于你现在有的东西也不会觉得不满意啦。OK， 所以在感情跟思想方面就觉得保持现在这样就好了。OK， 所以在1到2个礼拜之内，你的状况就是这个样子的。OK， 好，那希望下次可以用这个新的塔罗牌来为大家做占卜哟。好，今天就到这里。拜拜。